嘿，大家好，我是爱优老姐。今天呢，一大早我们准备离开这儿，在夜里也不知道几点钟就开始刮大风了，车里就跟地震似的，一阵阵的晃动，一会儿就把我摇醒了，睡又醒。后来实在没办法就起来，一看外边，哇，风声大作呀！外头风太大，也不能在户外吃饭，这不，我们就在车里头拿个小电锅煎点东西。二小姐呢做了点汤，我煎了点饼，我们就各自在车里把早饭吃了。听说呢，这个大风预警啊还没有解除，现在的风力呢，不同，反正是我们这儿大概在8级左右，最高的地方甚至10级，所以我们现在还不太敢离开这儿，因为我们要走一段高速，在高速上要风太大的话，尤其是我们这个房车哈有一点高，我们也没什么急事儿，再等一等吧，等着预警基本解除的时候我们再离开这儿。好在我们现在在停车场，我现在呢就是把这个收拾收拾。这么大风，像旁边这个大车是岿然不动啊，那我的那个小 B 型呢，反正就感觉跟地震了一样。我不知道二小姐的车肯定也不是太好，晃的也比较厉害。现在呢，这儿停的房车好像都没有太想走的。不过这阵风能小一点了，咱们看看树枝吧，就知道了。风声咆哮啊！现在风太大了，一旦在路上有飞下来的东西，被砸到车也是不太好。风来了，看看我这破吹的，车也在晃动。刚才啊，我收到了我们车友发来的一个大风黄色预警。在今天上午的乌鲁木齐气象台2024年9月5日上午10点9分将大风蓝色升级为大风黄色预警，预计5日的白天至6日上午，城区部分区域南江至柴窝浦有8到9级的东南阵风，西山至巴冈、乌拉博至红雁池阵风11到12级，局部伴有沙尘。我们呢，下一站呢，正好要路过一个高速，就是乌拉博和红雁池那一带，所以呢，11到12级还伴有沙尘暴。我们今天看来是走不成了，等着吧。这儿的风很大，柴窝铺风很大，是一个风力发电厂，平时呢就有风。昨天呢是大风黄色预警，所以我们就没敢走。在乌鲁木齐又多停留了一天，今天呢解除了黄色预警，但是来到这儿呢，觉得这个车还是有点飘，开车的时候把紧方向盘。前2天我们在乌鲁木齐赶上黄色预警的大风天气，我们呢就没太敢走，因为我们要走高速呢，就路过柴窝浦、小草湖、托克逊这几个地方呢，都是大风力呢能达到11到12级，所以我们呢就决定在乌鲁木齐多停留一天。今天呢天气不错啊，阳光灿烂，风呢还比较小，我们这一路很顺利。我们在高速上大概走了100多公里，然后就转到301省道上。301省道也特别的好走，我们走的这一段301省道呢，基本上都是戈壁荒滩，寸草不生的山体啊。现在我们来到了河静县，就出现了草木了，有个小河流，水还很清。这是河静县的一个停车区，这还有一些饭店，有些大卡车在这儿停着。这个停车场呢，就是河静县阿拉沟停车区。这个停车区呢，设置还是比较完善的，有充电桩，还有卫生间，卫生间还比较干净。里边呢停的是小车，环境呢还可以，就在省道的边上。再往前走呢，就没有很好的停车的驻车的地方了，因为我们今天已经走了260多公里，那我们今天就在这儿休息了。明天继续往巴音布鲁克方向走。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